媒体人周玉蔻告发总统马英九收受顶薪政治现金案，特侦组经过半年的调查之后，认定查无马英九图利顶薪集团的证据，全案牵结。而对此，总统马英九表示欣慰。不过，周玉蔻则是痛批，特侦组根本就是马英九的打手。五月份，特侦组一口气传唤魏家三兄弟，要厘清总统马英九是否有违法收受顶薪集团的政治现金。因为媒体人周玉蔻告发马英九和行政团队收下2亿现金，成了顶薪门神。特侦组历经半年调查，最后认定马英九并没有收钱。经特侦组传讯证人110人次，新查资金11万笔，已对函查资料之记载，经详细调查后，经无积极证据足以证明何人设有罪嫌，故而牵结。马团队被指控在黑心油事件、农产品快速通关以及台北101大楼股权之争等情势图利顶薪集团，还收受电子大亨数亿元的现金。侦办过程中，马英九没有被约谈，特侦组依据其他证人的供词和相关资料后，都没有查到马英九具体的犯罪事证，因此将全案牵结。马总统自从政以来一向清廉自持，不论是个人财产或总统大选政治现金，均应依法诚实向主管机关申报。我们必须呼吁外界少数人士应该停止道听途说、污蔑造谣的恶质风气。马英九对司法还他清白表示欣慰，不过告发人周玉蔻则痛批特侦组根本没有积极查案，沦为政治打手。他怕坐牢，而用这种腥风血雨的司法战争、行政手段跟总统权大势大的方式来让特侦组侦结。本人在这里表示不耻。特侦组在侦查顶薪政治现金案时，还意外发现魏应交和魏应充两人和特定业者有异常的资金往来，疑似涉及不法，将交发彰化地检署侦办。另外，市议员徐嘉青爆出前总统陈水扁不当收受数十亿的政治现金案，由于徐嘉青在作证时表明是听说的，加上比对金流记录都没有查到陈水扁违法的事证，特侦组也以行政牵结。记者蔡慧玲、谢其文台北报道。